看这个风台是一步一步咧挖进到台湾。有网友抛文章来表示讲，已经3年无出国了，真无简单安排着出国的旅程，想袂到遐尔啊拄好拄着做风台，航班来取消，互伊是有够惋惜。有袂少网友是真好心帮伊想办法，建议伊赶紧先来改机票。若航空业的专家是讲，上好事先买迄种旅游不便险来应用。若是人伫咧国外拄着航班有变动，嘛爱向航空公司来申请着航班取消的证明，安尼才会当有保障。海边啊，风影镜头中台岛所在，豆豆啊挖进台湾，这个时间点就拄啊好伫咧暑假，是袂少民众选择要出国的时间点，扰乱袂少人旅游的计划。有民众伫咧网络顶悬抛文章表示，3冬无出国啊，好不容易安排伫咧27号要出国，结果又搁拄好去撞着风台，哪会遮衰？欢乐航班会受到影响，引发着袂少的网友留言甲建议改票或者是提早飞等等。严格这粒风台来势是真猛，袂少提早出发的民众嘛惊风台会来乱，要出国进前拢有先买保险来应用。知道有台风的讯息，所以就在出发之前赶快来保一下旅行险。怕取消。如果万一有影响，可能还有礼拜六、礼拜天也可以缓冲一下。除了加留几天啊，以航班机会来取消，抑佫有啥物应变的方式呢？航空公司总是会等到最后一刻才会对他的航班去做出延误或者是取消这个航班的决定。但是如果大家在这之前呢，就主动打电话去要求更改或是退票的话，所有的手续费都还是要负担。航空专家表示，若是伫咧国内也未出国的民众，就爱事先买旅游不便的保险来应用。人若是已经出国啊，就无法度买。如果人若是伫咧国外，就爱密切注意航班的消息。当着停飞，买当向航空公司申请航班取消的证明，佮请旅行社改班机或者是退钱。等真久想要出国，煞撞着风台，难免会影响着心情。严格出国进前，就爱加确认消息，安尼才会当加保障家己的权益。Hello， 我是庄慧琪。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